location of the emergency? My daughter is missing. She's gone. We can't find her anywhere. I've called all her friends. How old is she? 11. And when was the last time that she was seen? It was at 6 o'clock, Steve. Around 6 o'clock. 大家好，我是大熊。今天分享的案例发生在美国佛罗里达州萨拉索塔市，这里位于佛罗里达州西南部，濒临墨西哥湾，面积为 67.2 平方公里，常住人口约54000人，是一座风景优美的港口城市。萨拉索塔拥有丰富的动植物资源和宜人的亚热带气候，与其南北邻县海牛县和夏洛特县一起构成了佛罗里达州最大最富裕的旅游市场之一，发展速度在佛罗里达州排名第3位。主人公卡利·布鲁西亚出生于1992年3月16日，案发时年仅11岁。卡利是一名小学6年级的学生，他和母亲苏珊、继父史蒂夫住在佛罗里达州萨拉索塔市。在家人的印象里，卡利是个非常体贴善良的孩子。尽管在他1岁的时候，父母就因为感情问题分开了，但卡利仍然非常在意和生父的关系。平时他只要一有时间，就会到纽约长岛市看望生父。为了照顾继父史蒂夫的感受，卡利也会对史蒂夫表现得非常尊敬，在生活中尽可能像对生父那样对待他。卡利不仅非常听话懂事，而且在学校里也是一名优秀的学生，他从来不迟到早退，学习成绩一直名列前茅。在5年级的时候，他还在学校赢得了数学天才的称号。认识卡利的人都说他是一个聪明活泼的孩子，脸上总是挂着善意的微笑。然而就是这样一个乐观优秀的女孩，却在一次回家途中不幸发生了意外。2004年1月31日，这天是个周六，卡利接受了同学丹尼尔的邀请，去了对方家里过夜。原本他打算在同学家住2个晚上，等周一放学后再回家。不过这个计划在第2天下午就因为一点小事提前结束了。卡利非常想看今晚的超级碗直播，但同学丹尼尔却对此不感兴趣，执意要看另一档电视节目。为了不错过1年1度的超级碗比赛，卡利就在节目开播的半小时前独自回家了。这段距离大概不到2公里，顺利的话步行20分钟左右就能到达。所以一开始丹尼尔的母亲也没有特别在意，直到10几分钟过后，他才把这件事情告诉了卡利的母亲苏珊。苏珊对女儿的这个决定感到非常不安，她认为卡利年龄太小，独自回家很危险，于是马上让丈夫史蒂夫出门接应。史蒂夫开车沿着卡利回家的线路走了好几遍，他仔细观察了路上的每一个行人，不过一直没有发现卡利的身影。在外面兜兜转转了近1个小时后，史蒂夫也没有找到卡利。苏珊得知后，内心产生了不好的预感，她非常担心卡利可能遇到危险，于是马上向警局报告了失踪的消息。接到报警后，警方很快介入调查，他们首先对附近区域以及同学丹尼尔家进行了仔细检查。不过遗憾的是，经过数小时的搜寻，警方也没有发现卡利的任何踪迹。通常在以往发生的类似案件中，调查往往需要先从失踪者最核心的圈子开始，首先是家人，其次是朋友。按照这个处理流程，警方详细了解了卡利的家庭情况，掌握了相关信息以后，卡利的继父史蒂夫就成了头号嫌疑人。史蒂夫和卡利没有血缘关系，他是第一个外出寻找卡利的人，而且还在外面停留了近1个小时，所以警方有理由怀疑史蒂夫可能不是没有接到卡利，而是在这段时间对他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考虑到这一点，警方马上对史蒂夫进行了询问。史蒂夫告诉警方，卡利失踪的这天，他一直和苏珊在家，直到接到电话后，他才开车去了外面。史蒂夫向警方详细说明了近1个小时内去过的所有地方，并且也给出了非常具体的时间。通过查询他的手机位置以及周边的监控录像，警方确定史蒂夫没有撒谎。排除掉史蒂夫的作案嫌疑后，警方又询问了他是否有怀疑对象。经过仔细回想后，史蒂夫讲出了一件遇到的奇怪事情。史蒂夫表示，他在开车寻找卡利的路上遇到了一辆红色拖车，当时这辆车一直在卡利失踪的线路上龟速行驶。他注意到拖车的驾驶员始终低着头，似乎在有意遮挡自己的面部。大约过了半小时左右，他在丹尼尔的家门口再次见到了这辆拖车。这次他看清了司机的样貌，这个人就是丹尼尔母亲的新男友罗恩。
丹尼尔的母亲和罗恩刚刚认识不到2周，所以他们经常在一起。据他了解，卡莉在丹尼尔家过夜的那晚，罗恩也住在那里。一开始他没有把这些事情联想到一起，不过从现在来看，罗恩可能与卡莉的失踪有关。听完史蒂夫的描述后，警方也认为罗恩比较可疑，于是他们又对罗恩进行了询问。罗恩告诉警方，史蒂夫在路上遇到的那辆拖车确实是他驾驶的，他也承认自己一直低着头在路上龟速行驶。不过他低头的原因并不是不想让别人看到，只是当时他正在和同事发信息确认接下来的工作。卡莉在丹尼尔家过夜的那晚，他也的确住在那里，但他在第2天一早就出门上班了。这段时间他一直在工作，没有见过卡莉。显然警方是不会轻易相信罗恩的说辞。他们去了拖车公司，核实了罗恩的不在场证明，然后又仔细检查了他驾驶的那辆红色拖车，确定没有找到任何问题后，警方才排除了他作案的嫌疑。截止到现在，警方既没有找到卡莉遇害的证据，也没有发现可疑人员，所以他们开始考虑卡莉离家出走的可能。经过了解后，他们也印证了这个想法。同学丹尼尔向警方透露，卡莉的家庭氛围很不好，母亲和继父经常因为一点小事就大吵大闹。在失踪前，卡莉就说过好几次不想回家之类的话。当警方找到苏珊核实这件事情的时候，苏珊立马反驳了离家出走的想法。苏珊告诉警方，她已经联系了所有亲戚朋友，这些人全都没有卡莉的任何音讯。卡莉只有10几岁，她没有男朋友，也没有独自生活能力，无缘无故的失踪是一件非常不合常理的事情。在苏珊的强烈建议下，警方也只好再想一些其他办法。第2天晚些时候，警方调来了追踪犬，在卡莉回家的多条线路上展开了大规模搜寻工作。这次他们终于有了一个重大发现，追踪犬沿着卡莉的气味来到一家洗车店后就不再走动了，这表明洗车店就是卡莉最后一次出现的地方。通过查询附近的监控，警方果然发现了卡莉的身影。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一名男子在和卡莉擦肩而过的时候快步上前，一把抓住了她的胳膊。随后这名男子挡在了卡莉的正前方，对她说了一些威胁的话。卡莉明显是被吓到了，她没有反抗，也没有大声呼救，极不情愿地被男子拉到了别的地方。尽管监控完整记录下了绑架发生的全部经过，但由于画质过于模糊，警方无法看清这名男子的样貌，只能看出他是一个有着深色头发的白人男性，手臂上有一处纹身，穿着的衣服是一件带有名牌的工作服。为了尽快确定该名男子的身份，警方向民众公开了这段录像。经过媒体的不断报道，几个小时内他们就收到了上百条线索。通过梳理相关的信息，警方很快锁定了一名叫约瑟夫·史蒂夫的男子。时年37岁的约瑟夫是一名汽修厂的维修工，他有一长串的犯罪记录，其中有好几起都是针对女性的暴力行为。警方了解到，约瑟夫在案发当天开的是一辆朋友的别克休旅车，于是他们根据汽车作为切入点，重新检查了洗车场附近的监控。果不其然，这辆车在发生绑架的前几分钟出现在了停车场。尽管在画面中无法看清车牌和驾驶员的样貌，但警方相信这个人肯定就是约瑟夫。随后他们马上找到约瑟夫进行了询问。约瑟夫表示，案发这天他确实借了房东的汽车，但是他没有去过洗车场附近。监控中的男子只是看起来和自己很像，但是跟他没有半点关系。卡莉失踪的那段时间，他没有外出过，一直在家观看超级碗直播，他的房东可以证实这件事情。尽管房东给约瑟夫做了不在场证明，但警方也不会轻易相信这一点，因为他们发现约瑟夫手臂上有一处和录像中的男子一模一样的纹身，而且他的胳膊上还有好几道抓伤的痕迹，所以警方判断约瑟夫肯定就是凶手，只不过他们还没有找到相应的证据。为了防止史蒂夫在调查期间逃跑，警方必须要先找个理由把他控制起来。约瑟夫之前有过贩卖违禁物品的违法行为，所以警方没费多大功夫，就在他的汽车里找到了犯罪证据。随后他们就以不相干的罪名暂时将约瑟夫拘留。当天下午晚些时候，先前为约瑟夫作证的房东主动联系警方修改了证词，并且还提供了一些其他线索。这位房东表示，一开始他把约瑟夫在家的时间记错了，实际上约瑟夫在案发那天3点左右就出门了，当时他借走了自己的汽车，直到第2天早上才回家。约瑟夫把汽车还给他以后，他对汽车进行了检查，他发现约瑟夫在这段时间开了500多公里，
而且车内弄得乱糟糟的，很多东西都不在原来的位置。最主要的是，约瑟夫在那天离开的时候穿的是一件维修工制服，整个装扮看起来和录像中的男子非常相似。房东的最新证词让约瑟夫失去了最有力的不在场证明，而警方也从中掌握了大量不利于他的证据。于是约瑟夫很快接受了第二次询问。约瑟夫表现得非常不配合，他双手交叉，整个人处在防御状态，丝毫没有透露出半点消息。I was already advised to talk to a lawyer. Who advised you? A friend of mine. That means you and I can't talk. I think I should talk to a lawyer. 由于约瑟夫使用了保持沉默的权利，所以警方没有从他的嘴里得到任何线索。审问结束后，约瑟夫就因为违禁物品的事情被送进了监狱。在被监禁期间，约瑟夫唯一能和外界保持联系的就是监狱的电话。在那里待了几天后，约瑟夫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就给自己的亲弟弟约翰打去了电话。两人在聊起这件事情的时候，约瑟夫亲口承认他侵犯并杀害了卡莉。按照约瑟夫的说法，案发那天他在街上闲逛的时候，偶然遇到了独自回家的卡莉。约瑟夫认为卡莉是个很好的下手目标，于是就尾随在卡莉的后面，伺机寻找机会。当他看到卡莉准备穿过洗车场的时候，约瑟夫认为机会来了，他加速把车开到了有利位置，然后冲下去强行带走了卡莉。约瑟夫把卡莉带到了一处偏僻的树林里，在那里他对卡莉实施了犯罪。这件事情并不是警方通过监听电话得知的，而是约瑟夫的亲弟弟约翰主动举报了他。除了这件事情以外，约翰还告诉警方，约瑟夫在此之前还犯下了另一起命案。这位受害者名叫塔拉赖里，他的失踪经历和卡莉非常相似，不过这起案件一直悬而未决，在此就不展开讨论了。后续警方根据约瑟夫在电话里提到的抛尸地点找到了卡莉的尸体，法医对其检查后确定死因为窒息，死亡前曾遭遇过侵犯。体内的生物证据经过 DNA 比对后确定来自约瑟夫。2005年10月24日，卡莉遇害的1年后，此案进入了审判流程。约瑟夫·史密斯因1级谋杀罪、绑架罪等多项罪名被判注射死刑。然而在2017年7月，约瑟夫的死刑判决被一项新的法律推翻了。更新后的法律要求执行死刑需要陪审团全票通过，但在之前的审判中，陪审团的投票结果是10比2，所以达不到执行标准，无法执行死刑。这个结果给卡莉的母亲苏珊带来了极大打击。苏珊不仅要面对失去女儿的痛苦，而且她的父母和哥哥也都在案发后没多久相继离世了。可能是这一系列打击让苏珊沾上了不良嗜好，同年她因为过量吸食违禁物品离开了人世。虽然凶手约瑟夫没有得到应有的惩罚，但他也没有等来新的量刑听证会。约瑟夫于2021年死在了监狱。好了，本期案件分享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请帮我点赞加关注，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大熊，下期见。